再来一把。再来一把。这把不带重印了，这重印不厉害，重印太弱了。动起来的目标才能活得更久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。再来一把。同样的地方，同样的眼。带了一首迅捷步伐打拉扯。我得看看到底谁对谁有意思。全军出击。我没笑，我硬挤出来的，反正不是真的。我抢个红。我潮了！这大背兜啊！我回来了，也变强了。乌鸦一滴学个抠有啥用？皮肤来自生平的渴望，但有很大的困难。躲我后边。打不死。一个。感觉确实应该强攻的。哎。鼠标飞了，我靠！哎，要不然这猫感觉有机会呀、啊。爬起来，站稳了，狠狠的打。啊！哎呀！不是一个地方，是一种力量，想要吞噬一切生命。跑起来吧！这还闪现？你知道我为什么第一时间吗？我忘了走，我忘了那猫加血给移速了，给个移速把我追着了。漂亮，兄弟们，漂亮！算了，这波不推了，推兵线没啥意思。坚守自己的土地，在他们的地盘猎杀。世界一直在变化，结果由我们来决定。有意没？现在你可以加速了。
别拦了呀，兄弟！我在虚空中活了下来，我没有让死亡得逞，我没有低头认命。这咋办呢？哎，还好有个小跳蛋，我跳蛋。这是没见过人头啊，这梦魇。还吃个小饼干儿，哎呀哎呀，给我蹬出去了！我操，这怎么有个跳蛋卡我胃了呢？我右键一下点到跳蛋了，我日啊！这身皮肤的狩猎工作是我决定的。到处都是怪物，跟我作对是不？没有听说是多不吉利。两个，哎呀，三个，三个了。喂不饱野兽的话，也就是食物了。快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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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落手来了！落手来了！利用他们的失误。哎，你这。这对面五个人，这咋玩儿啊，兄弟？早走啊！早咋不走呢？我操，五个，你以为？还好他们只杀乌鸦不杀我。这就是我的意义，学着点吧。看到你了。捂个口袋吧。休息，还会继续。没了，是我们都有的本能。好起来吧！你只要能译得到他就可以。停下吧！哎，好闪呐！这都没走开。跑得好快呀、啊！虚空的家药卖了吧？来个十字镐。但活路只有一条，就是变得和他们一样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虚空中第一法则，别死。乌鸦啥时候升个六啊？
快升吧，刚才升六，那梦魇也能 buff。保持警惕，不能丢失。哎呀！你咋不开大呢，我的大哥？我操，蓝牌大师！救救！干！拿下！哎，这卡牌是中单还是落手是中单呢？那卡牌怎么没事闲的老往下飞呢？他不上单吗？你怎么跑？有自己的战术。他好敢啊！他好敢往我脸上飞哟、哦。他是不是觉得我是傻逼？他咋那么敢往我脸上一呢？虽然我的技能没怎么躲掉，啊，太难玩了，乌鸦，乌鸦没开大吗？开大都打不过吗？凭啥呀？先进化还是先来这个？先来这个，先不进化了。哎，你听听劝呗，听谁劝呢？听你劝呢？你也没劝我呀。他劝我了吗？那我劝他，他也没听啊。他听了吗？那波来五个的时候，我劝他，他听了吗？他也没听啊。我扛他！哎！怎么老一直是我扛他呢？无垠的虚无中长大，我不想在那片空寂里老去。这可以要小龙。虚空吞噬本源，可以杀兄弟们。杀兄弟们，杀兄弟们，漂亮，拿个助攻得了，实在是跟不上啊，我操，你们都得被打啊。
快点，快点，快点走，快点走，梦魇活了。我们跟泰坦走啊，泰坦还可以。这家伙，这也太地道了！这一个血怒也打不动人啊！我靠！我杀卡特漂亮，杀猫！你不开枪？Nice！ 啊，科学的甜美剂！哎呀，漂亮！哎呀，漂亮！哎呦，大头！恐惧是一副沉重的枷锁，猎人必须步伐轻盈，身手敏捷。算了，还是收集者吧。我可以改变这个世界。我将会改变这个世界。你咋啥都要吗？我生气了，这身皮肤的狩猎风格，我真的生气了，我操，从现在开始我要一并操了。别怕呀，这我们家这么些人呢。今天是圣诞节。生存意味着永不止息，虚空。你是谁也不飞呀，就飞我。你是别人一点儿你也不飞呀。我回来是为了那些回不来的。这身皮肤活在我身上，赶紧来个绿叉。来个绿叉。这样我们就能隐身了。动起来的目标才能活得更久。这个地方很美，我必须出手拯救。跑位只是计划的一半。
我回来了，也变强了。他不敢飞，他敢飞谁呀？你像个精神病似的，你没点别人飞吗？我的夸抓扣啊，我知你猴投降。这梦魇就知道欺负你，我跟你说，这就是有人泰坦给他大了，这就是有人能保着点儿。那 ADC 没人保，那打那梦魇根本不可能打过他，过来咔一个恐惧挠你两下你就死。你队友你得会保护一点，这是一个小宝宝。